们继续看核空间。核空间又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概念哈，因为这个核空间的观念会在量子这一个计算里头会用到哈，所以这边的空间的那个核空间要来记一下哈。那为什么说它重要呢？因为把空间合起来，那表示说反过来就是把空间解开嘛，把空间解开这样嘿，所以在我们做那个分析的时候，就会把很多空间把它解开这样嘿。好，那当然是一开始先讲核空间哈，那大家观念会比较有。好，那我们就开始来看哈，看我这一块，什么叫核空间？我这样有两个怎么样呢？好，两个这一个向量子空间，好，这一个 V 的这个子集，不是子集，除了子集，它还是子空间，你记得这个符号。好，那我定义两个子空间好的一个核运算长什么样？很简单，就是说 U 里面招一个向量。W 抓一个向量 W 有没有？那两个做一个向量加的运算，那这样就变一个又是一个新的向量出现嘿。好，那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玩的一个空间结构出来哈。那这样的话，可能同学一开始觉得很奇怪，因为一般我们在做空间的时候会做空间分解或空间的合成，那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运算嘿。尤其是我们以后要讲到那种整个抽象空间，在那个量子空间里面有很多的那个结构，那都会被拆解这样。好，所以我举个例子给各位看，比如说 X 轴跟怎么样，跟 Y 轴，跟 Y 轴我们看出来，那这个如果我把它画出来，我们看到画出来，画的有点丑。好，嘿嘿，所以有时候做数学的时候就手写又很重要，可是画像狗啃一样，连自己看都看不下去，有没有？好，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说，我找一个 U 空间，我的 U 空间是谁呢？你可以看到我找一个 U 空间，有没有？我的 U 空间就是我的 X 轴嘛。那 X 轴的话，好，这就是我的 U 空间，反正就是整这个轴了哈，就是我的 U 空间。好，那再来怎么样？我找这个 Y 轴有没有？就是我的 W 空间，你们看到我的 W 空间这样，这样就可以很容易看得懂，非常容易看得懂，有没有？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U 加 W 就是 X 轴上任何的一个点，再加 Y 轴上的任何的一个点。那阿尔法跟贝塔属于那这样就很清楚看到，因为我就不用再这样写法，因为我已经对它的那个结构很清楚了。所以一个从 U 空间来，一个从W 空间来的，所以这个不就是阿尔法贝塔属于 R， 竟然等于什么？每次这个符号都写的比较草率，写的比较草率，有没有？这个竟然等于 R2 等于 R2 空间，有没有看到？也就是说，我任何怎么样？我任何的一个阿尔法贝塔，我们看到我这边就可以弄一个阿尔法出来，弄一个怎么样？一个贝塔出来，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什么样呢？一个这个向量在这边看出来，好像这个有个向量在这里，你们看到，所以就很 trivial 哦。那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的阿尔法0，那这个是我们的0贝塔，所以这个图的结构应该是很容易看得懂很容易看得懂。好，那接下去呢？那到底它有什么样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特性呢？我们来看第一个定理，我就令 UW 是 V 的一个子空间两个子空间，那发现呢，它们的和以后呢，也还是 S 的什么子空间，不还是 V 的子空间，V 的因为符号这么写，就很喜欢把它练成 S。那记得我们前面证明过两件事情就是说 S 是 V 的子空间要满足两个条件 ，XY 属于 S，CD 属于F， 那 CX 加 DY 那是后来的讲的啦。他写了两个 X 加 Y 属于 V 那 CX 属于 V 属于 S 属于 S。那后来的话就是说，其实这个太麻烦了所以在很多课本里面就变成检查 CX 加 DY 属于 S。
那这个比较好，因为这个是有那个线性组合的观念。那还有课本写 cx 加 y 属于 s， 连 d 都不要了哈。那后来我决定不用那个，那太简洁了哈，就没有线性组合的观念，所以我们就一般在证明的时候就用这个就好了。所以对于所有的 x y 属于u 加 w 有没有？还有 cd 属于 f， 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发现怎样？我想证明什么事情 ？cx 加 dy 到底有没有属于 u 加 w， 对不对？这我要证明的。好，没关系。那针对这件事情呢，先做一个解义，所以存在一对属于 u 有没有？好，这个 w1 w2 属于这一个 w 属于 w u 跟 w 好，那使得怎样呢 ？x 等于 u1 加上 w1， y 等于 u2 加上 w2， 因为你已经假设 xy 属于 u 加 w， 那你想要证明 cx 加 dy 仍然属于 u 加 w， 那这个其实是很简单，因为在考试的时候就是这种题目都在考你到底有没有把定理给读懂，所以这个时候变成 cx 加 dy， 照写一遍，我把它照写一遍，有没有 u1 加上 w1 再加上 du2 再加 w2， 就等于怎么样？整理一遍有没有？我就把这个整理一遍，你们看出来？好，那这种情况之下，我就得到什么呢？得到这一个 cu1 再加 du2， 同理，我得到 cw1 再加 dw2。那你发现一件事情，这个式子是从 u 里面来，所以它 u 本身是一个子空间，所以它的线性组合还在子空间里头。那这个是从哪里来？就是从 w 里面来的。那它的线性组合说它也属于 w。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前面这个元素跟这个元素向量，然后两个都在哪里？两个都一个在 u， 一个在 w， 那就符合什么的定义？符合 u 加 w 的定义。那就证明完啦，这件事情就有证明完啦，所以我就可以得一个结论咯。什么结论？所以 u 加 w 的话，什么呢？是 v 空间的子空间。这个都很简单，但是这是常考的题目，那考验你到底行还不行这样。那还有一个延续型的，因为这个以后都会常用的，所以我就把它收集起来。就说现在它两个不一定是子空间，它是两个子集，但是呢，我把它做的好，这个变就写得太长，我就换成 L。x 连及 y 的那个什么的那个线性那个生成出来的子空间呢，竟然等于个别生成了以后呢，用和，哇哦，用和好，没关系，我们来证明，就是说我要证明这个第一件事情，我先证明怎样，因为要证明两个集合嘛，所以第一件事情我先证明怎样，先证明它包含在它里头。我先证明这件事情，看到好，那很简单这个我们在前面讲过说，我要证明怎样呢？我要证明 A 包含于 B， 那弱且为弱，你要证明对于所有的 x 属于 A， 要可以推出来 x 属于 B， 有没有？这是证明证明这一个它是包含的一个证明技巧因为这个在这边我还没有认真跟你们讲过，因为这个在离散数学里面它是一个基本的一个数学证明技巧。好，那这个时候呢，我就对于所有的 v 属于 L， x 连及 y， 好，那一定怎样？好，那这样的话一定怎样呢？一定会存在 ai bj 属于 f， 因为线性组合嘛，线性组合我们看出来，那这个还有 xi 属于 x， 有没有？那 yj 属于 y， 干嘛呢？使得 v 会因为有一部分的是从这一个 x 里面来的，有没有看出来？那有一部分呢从哪边来的？从这一个y 里面来的好，再加 bn 因为两个下标不一定一样所以这两个就可以得到我们看到。那有没有注意到就是说这个式子
它是属于有没有属于 LX 啊？那这个式子怎么样？它属于 LY。那这个很明显的就是说这个简单的数学式子，所以 Mn 呢是两个自然数所以它既然属于它，那按照我们前面的定义有没有？定义它是属于什么呢 ？LX 加上 LY。那关键就是说从起手式这个式子证到这个式子成立有没有看出来？就是达成我们这样的一个证明技巧。所以 L 的 x 连及 y 包含在 LX 在 LY。那很多同学看到课本写的时候都一头雾水，原因就是因为证明技巧它不会这样。好，那我们就继续往下证明接下去我要证明前面是那等下我要反过来证明了我要反过来证明 LX 加上 LY 是否包含在这里？是的话呢怎样呢？我们就整个就A 包含于 B 包含于 A， 所以 A 就等于 B。所以好，那好，这个我们要证明这件事情。那空间不够，所以我就直接写在上面的。对，所以 V 属于 LX 加 LY。那我要证明我要试图去证明这个这个 V 要属于怎样呢？LX 连及 Y。我要试图去证明这件事情。好，那这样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就继续往下就是说我会存在一个怎么样？注意啦，因为这个事实我要去 interpret 嘛，我要去解译有没有？所以呢，它一个 x 要属于 LX， 一个 y 属于 LY， 使得 v 等于 x 加 y， 没有错，因为它是从那边来的嘛。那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呢，好，我们就会存在一个什么呢？存在一个 AI 属于 F， 那 XI 属于 X， 那 BJ 我要开始讲它的线性组合式了。有没有看出来？我要把这一件事情把它表现出来。那这个表现出来的话，这个就是你要训练的。所以 x 会等于 A1 x1 再加 A2 x2 加到 AM xm。那 y 的话等于怎么样？y 等于这一个 B1 y1 再加 B2 y2 再加到 Bn。Bn 怎么样呢？Bn 这一个 yn 这样。好，那这样的话就是说我把前面的该要有的东西把它布好了。那这个布局的部分也是你在表达数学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因为你不会布局，接下去你就不知道怎么继续推论这样。所以好，那我已经布完局了，我就可以简单的收观一下，有没有？trivially 有没有？好 ，v 的话等于 x 加 y， 那我就把它写进来咯。点有没有？再加上 am xm， 再加上 b1y1， 再加点，再加 bn yn。那很明显的吧，它是这一个的线性组合嘛，所以呢，当然它就是它的那个生成体就是 x 连及 y 嘛 ，x 连及 y 有没有看出来？不错，所以最后的总结有没有看出来 ？LX 加 LY， 它包含怎么样 ？LX 连及 Y， 哇，那前面讲的那不就都证完了嘛 ？A 包含你 B 包含你 A， 好，那如果说你谨慎一点的话，你还可以多补一行。所以总结怎么样呢？这个 LX 连及 Y 会等于 LX 加 LY， 哇，太棒的一个空间结构，有没有？好。那这样没问题的呢，我们来解这个小题目这样那这个题目就稍微复杂了一点点，就是说我给 U 跟 W， 那这两个的 U 跟 W 就看起来有点刁钻。那 U 刚刚已经前面那个看过 ，W 又给一个新的出来好，
没有问题，我们来解解看嘿。所以呢，我们就来 solve 了哈。所以我就找一个什么呢？找一个 basis of u。好，那很明显，那又啰里啰嗦再教你一遍哈。反正就是把线性组合式 LC 写出来以后，就整个答案就对。那这个刚刚已经看过了，我这样还是很快。好，再写一遍。好，就等于 A 0负0，再加 B 1负0，再加 D。哇！所以要慢慢来，没有嘿。所以这个式子这个式子本身来讲的话，就是说，因为数学是只有多写那多去，因为在写的时候你会去想，因为纯粹看不 OK 的，所以我才用手写给你们看。这个当然你们现在还在看，但是看的时候你会有一个过程。你会有一个过程比你怎样直接再看静态的那个没有过程你就比较很难怎么样比较很难的那个去建构你的那个problem solving 跟那个 logical thinking。有没有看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的好，那第二个呢？我们来看我们的第二个第二个的话，我们来。所以这种题目都不难但是没有学会之前的话，很多同学就做不出来了。好，一样 A B C D 属于 W， 那这种情况把它表成线性组合。好，那这个就变成是 A C 负 C， 有没有看出来？等于110，再加 C 的怎么样？001负1，好，不错。所以这个 B2，那我没有去检查 Li 了我只看 LC 因为这个偏误有限但是你自己要再检查一遍怎么样 W， 那所以呢 U 加 W 就等于 L 怎么样？问题来了有没有？问题来了，什么问题来了？这个 B1 连级 B2 can span U 加 W but it is not Li， 所以它没有资格变成怎么样？它没有资格变成这一个基底。那怎么办？怎么办呢？当然我们要想办法咯。那因为后面马上会来讲那一个向量的那一个计算跟那个矩阵的计算这样，所以我们就先把那个拿出来。我刚刚有那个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第一个 U 里面有3个向量，那 W 里面有2个向量。那我在做它的一个简化的过程里面，其实也是在做线性组合啦。那线性组合你也知道，子空间里面的 Cx 加 Dy 这种线性组合是跑不掉的，都还在空间结构里面。所以呢，这个 R 的话，这个符号我先出场。意思是说我把第一列有没有乘以1加到第5列来？我看一下对不对？我把它加到第5列来我想干嘛？当时想干嘛？写错，这边写错了好，我讲错了讲太快，因为我这个没有标准答案就是说你自己个人的喜好。所以我现在是第3列乘以1加到第5列，我想把这个负1干掉了。那记得它还是在Cx 加 Dy 的动作里头，还在空间里面所以这些向量不会跑掉。不用 worry 00011100，然后呢变0010，不错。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把第5列
乘以1加到第一列去。同时呢，我又做了一个动作，把第5列乘以1加到第2列去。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等于是把这个乘加到第一列去，有没有？好，那因为符号会写出这个加到第一列里面来，那这个再把它加到第2列里面来，你看到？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你就可以得到什么结果？我现在在做简化动作，10000100，哦，好像蛮干净的嘿。好，那这一个11000010，还没结束还没结束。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说，那这些技巧后面我会再教你们哈。先来看一看，因为我不想再花其他的那个篇幅，那很简单告诉各位，反正在做线性组合嘛。第4列乘第一列乘以-1加到第4列，有没有？然后再来第2列乘以-1加到第4列，我加第4列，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前面几列都没有动，变成10000100，有没有？然后呢，第1列所以第3列也没动，有没有？那第4列被我这么一加，好，我1加到4，1加到4，能看到一加的话就变成是，我是哪边看错了？我还有第2列没有错，我是因为偷懒就整个加完以后，你可以看到加完以后就这边剩1嘛，这边剩1在2，第2列再加再乘一个-1往这边加，所以它就得到0，有没有？好，那这个后面会再教你们，所以这个不用 worry。好，那这个式子就是已经几乎是一个简缩列梯形矩阵了，所以呢，这一个1000，那这个等于是这4个向量就可以代表我整个空间的一个向量这样。那为什么这个？当然在后面整个计算里面，你们就会慢慢的熟悉。好，所以那它是按照这样写法。好，那再来怎样呢？好，这一个好，再来这个是00，这个是标准基底啊，我把它搞成这样，搞成标准基底 of 什么呢 ？U 加 W 有没有？那它其实它等于是原来的4维空间里面的 basis。哈，所以开始越来越有系统化的一个计算，这样有系统化的计算，这样有系统化计算的话，整个除了理论部分，那还包括计算部分，后面你都要慢慢要熟悉。所以你要去把它有几乎，比如说我们很多的 MATLAB 的 source code，那也有很多的 Python 的 code， 后面我想办法有机会再把它引进来，来跑跑看给各位看。那这个就算蛮丰富的一些理论跟这一个计算的一些结果。好，那这一节就先到这边。